人类的嗓音能有多逆天？本来是电脑合成的音效，他们竟然直接就唱出来了。博主立可立哭翻唱虚拟歌姬洛天依的歌，一开口跟原唱声音一模一样。并不喜欢治愈我的悲伤，是谁做的？是谁做的一个巨浪？心里凉得透透的。然而这位博主的电音还不是最离谱的，国外一位小哥的嗓子那才真是电音拉满，翻唱 Roxette Body 的时候直接给嗓子里装电池了。 I wanna dance till the night, hop in the music and rock your body. I wanna dance till the night, hop in the music and rock your body. 还有位博主的嗓音技能是模仿老式留声机的声音，老式留声机的特殊音质本是录制技术落后而导致的，但他用嘴就能实现。一首夜上海唱的自带复古韵味，网友感觉回到了在百乐门门口擦鞋的日子。夜上海，夜上海，你呀是个不夜城，话当即只剩下歌舞升平。想必很多人都曾听过一首空灵到极致的纯爱神曲 Take Me Hand， 以前一直以为这歌是后期合成的，看了原唱歌手塞西尔·科贝尔的现场才知道，这个空灵的女声竟然是一个40多岁的人唱出来的，一时不知道该相信自己的耳朵还是眼睛。 Take my hand now, stay close to me, be my lover, won't you let me go, close your eyes now, and you will see there's a rainbow for you and me。 在咱们中国也不乏一些嗓音逆天的专业歌手，黄霄云就成功挑战过唱 AI 合成的歌，将人鱼之歌的高音完美复刻。张靓颖也经常挑战高难度歌曲，那首经常被乐手用来炫技的《野蜂飞舞》，她用嗓子直接就唱出来了。你还知道哪些拥有逆天嗓音的歌手呢？欢迎留言，咱们下期再见。有一个曲子叫《野蜂飞舞》，它非常非常的快，你肯定正常唱旋律是唱不了这首曲子的，但是呢，可以在练习的时候练这个。